咱空调啊，在冬天制热的时候，怎么判定是缺佛还是不缺佛，还是压缩机坏了？我给大家讲解一下啊。咱们冬天啊，在制热的时候，首先呢，摸一下咱们粗轨，要是粗轨烫手，细轨呢不烫手，也是热的，这属于是正常的。如果发现咱们粗轨呢非常热，而且细轨呢也非常热，这种情况有可能是咱们内机排风不畅，或者是过滤网堵了，或者是进风口堵着呢，或者是排风不畅，或者是咱们风轴了也是脏了。总而言之，就是内机排风不畅，这是一个情况啊。如果发现咱们粗轨呢摸的不太凉，有点温气儿，或者是呢细轨它也有点温气儿，这种情况啊，它就是缺佛了。还有一种情况，要是摸咱们粗轨和细轨都是常温的或是凉的，这种情况啊，有可能是一点佛没有了，也有可能是压缩机没转。如果你要是感觉压缩机一点没转的，不能直接加佛，得需要查到漏点，不然的话加上佛白加。学会了吗？